再来，我们听听看声音的比较。好，我们从0开始。现在试的是右边的。对，右边这台是50哦，听听看它的声音。这台是就是其他品牌的号称最高阶的电视。好，完静音。这个时候换我们银奈米4K 电视，我把音量调到一样50。好，我再把它切过来。不只是音量。